李会长，马季没有回市政厅，也没有去锦西老家，车站跟客运码头我们都查过了，他应该还没有离开上海。现在的重点要放在货运码头，特别是停泊华英号的港口。是。 虽然未曾谋面，但请允许我称呼你为一声哥哥。生前没有当面致谢，这是我人生的遗憾，老哥哥。 我是个不称职的父亲，而你做了那么多本应该我做的事情，谢你的同时，我感到真的很惭愧。这些年，你一个人带着皮皮，一定非常的艰难。你教会他那么多本领，教会他生存。 把他培养成一个正直的孩子，你教会他能辨真伪，能懂善恶。可是，由于我当初的失误，造成他不完美的人生。我，唉，这些年呐，我无时无刻不在挂念他。 我也一直在寻找他，如今终于把孩子找到了。我知道他恨我，我能理解。我这个做父亲的，从他打小就没有尽到一个做父亲应该尽到的责任和义务，让他从小受尽了那么多的磨难，这是我这辈子都无法原谅自己的。 可怜的皮皮，不，小希，这个名字是你给他起的。从今往后，我也这样称呼他，因为这是你给了他第二次生命。我真的谢谢你。从今往后，不管孩子。 认不认我这个爹，只要他开心就好。但是我永远都认你这个哥哥。谢谢，东叔。 小希。 小希，你不想听他再说说吗？有些事情啊，需要沟通，了解清楚了，再下结论也不迟。好多真相，并不是你所看到的那样，你需要自己去判断。孩子，这些年。 委屈你了，爹对不起你，我知道你恨我，我不怪你。小希，我跟东叔认识的时候，我就经常听他提起过他的女儿，他找了他很多年，是因为你，他才去的香港。 在监狱的时候，东叔总跟我说：“他说他的女儿特别的可爱，他很爱他的女儿，他为她做那些事情。
而感到悔恨，所以我希望你能给他一次机会。悔恨有什么用？该发生的都发生了。白竹生，当年发生的一切难道你都忘了吗？海盗邓川，我没了爹娘，那么小的年龄，我承受的恐惧你们根本无法想象。是海蛇救我，他给我剪了头发，还给我取了名字，连他这个海盗都觉得，天底下怎么有这么不负责任的爹？孩子，别说了。假如我的死能给你带来一丝的安慰，我愿意去死，我愿意承担这些年由于我给你造成的不公和伤害。有些时候，死并不能解决问题。小溪缺乏的是父爱，我希望他能在你这儿找回来。孩子，你可以不原谅我，但是爹希望你能够健康快乐地生活下去。爹别无所求。孩子，我的孩子。有件事我没跟你们说，我看见厉英智的孩子带了一条跟我一样的玉坠，这是当年我娘留给我的。华英号出事的时候，我把我的皮箱拉在了船上。那箱东西是我留给你娘的，放心吧，我们一定会夺回原本属于我们的一切。小溪啊，从今天起你就和我们一起住在这儿吧，就把这里当成自己的家。刚好你的小姐妹麦子也住在这儿，而且她怀孕了，你也正好陪陪她。
那我去看看他。去吧。都说喜事儿真是越来越多了。世间有悲就有喜，老天爷哪有那么多不公对我们呢？你给我倒杯咖啡。你是在叫我吗？快来人啊！抓刺客！快来人！抓刺客！都站着不动！出什么事了？抓刺客！李小姐，出什么事了？他还是刺客！快抓住他！他怎么到这儿来了？叶小姐，误会，他不是刺客。我见过他，他就是刺客。我是陈太东的女儿，是这儿的主人。陈小姐，你跟东叔相认了？太好了，我给你介绍一下啊。这位呢是大哥请来的客人，著名歌星叶曼飞小姐。这个呢是东叔的女儿陈小希小姐。误会了，把刀给我！哪有什么刺客？可我见过他刺杀过厉会长，还刺杀过慕容爵士的。这陈小姐脑袋有点问题，也许你碰见那一天正好犯病了。哦，原来他脑子有病啊！我看你们俩才有神经病。行，我去给你倒咖啡去。自己吃上了，哦，想什么呢？没想什么呀。哦，你是不是在想，那个叶曼飞跟穆大哥什么关系啊？我想他干嘛呀？我平时凡事迟钝，但我又不傻，这点事儿我还看不出来。你为什么就不相信穆大哥呢？我住在公馆里这么久了，我知道他不是一个好色之徒，他这么做肯定有自己的原因。慕容爵士，休息会儿吧，喝杯牛奶。有什么事儿吗？你怎么知道我有事儿找你？有什么问题，你就问吧。那个陈小希是你什么人？她是东叔失散多年的女儿。我问的是，她是你什么人，而不是东叔什么人。她是东叔的女儿，自然就是我的家人。就这样。就这样。你撒谎。我为什么要骗你？哎，你说一个男的带一个女的住进自己家能是什么原因啊？被逼无奈呗。被逼无奈啊？你信吗？要是你们家膀胱带一女的住进你们家，告诉你被逼无奈，你信吗？他敢。哎，你别激动，别动了胎气啊。这不一样。这哪儿不一样啊？我们家光哥就不会这么做。是，你们家光哥是世界上最好的男人，行了吧？行吧。你别动了胎气，赶紧回去休息啊，多吃点水果。我自己待会儿，没事，你放心吧。
从他的眼神我就能看出来他喜欢你，而且是在见到我之后醋意大发。喜欢我不是很正常？你说过慕容公馆在上海已经成为了传说中的城堡，你还说过我就是城堡中的白马王子。我想任何一个姑娘都会爱上她的白马王子的。那我是你什么人？家人。妹妹。只要是家人都是一样。Thank you。秘书，去哪儿呢？力哥请你走一趟。马奇，现在见你一面真是太难了。你能告诉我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想离开上海。想离开上海，连个招呼都不打，不辞而别吗？跟你打了招呼了，那我还能走得了呀？你不打招呼，你能走得了吗？你呀，还是不了解我。坐吧。想走，我就给你建个行，把这酒喝了，想去哪儿去哪儿。酒里有毒吧？没错，有毒。大宝、二宝、木人，我都没给机会。那我还是蛮幸运的嘛。英之呀，这也太狠了吧！我们鞍前马后跟你这么多，为你办了这么多的事情，你倒好，一个不留。我可是一直把你当成兄弟，兄弟情义在你面前那就是狗屁。我以为我今天可以全身而退，没想到今天，报应，这是报应呀。不过李英之，你以为这样你就赢了吗？你以为上海从此就是你一个人的了吗？太天真，你是不会有好结果。
觉得你还是蛮可悲的吗？哎，你知道一个人什么最可怜吗？那就是一辈子连个真心的朋友都没有的。马奇呀，马奇，哎呀，你一点都不了解我。六十大寿，不办可不行啊！哎呀，可最近发生这么多事，不办也罢。娘，你也知道，在我这个位置上，有很多人都盯着呢。但是呢，邪不压正，这个社会还是有法律的。哎呀，现在这生意场，怎么也跟过去的江湖一样？您想多了，我最近呢也想了想，我想过些日子把手头上的事情处理一下，我就辞职不干了，我就专职在家陪你和月秋了。
亲，吃药。阿辉，白哥，怎么样？好点了吗？快坐。要是能常来看看青音，他的病可能会好得快一点。大辉，在这休养的怎么样啊？不怎么样。不过这寿宴还是别办了吧，就在家里面吃碗长寿面挺好。娘只要守着你，守着月秋还有泽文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娘，这寿宴不办真不合适，这好多生意上的朋友都听说了，都等着给您办呢，这不办说不过去啊。娘，您就听我安排吧，好吗？好吧，我先去佛堂。哎，胭脂，娘的寿宴你都请什么人了？怎么了？没有，最近发生的事情太多了，我总是心神不宁的。对不起啊，月秋，我也没想到最近发生这么多事情。你请慕容先生了吗？当然请了，我还请了叶曼飞小姐，你知道吗？她现在已经住到慕容公馆了。月秋，你放心吧，这次我保证不会再发生事情了，啊！白哥，什么时候能把青音接回去啊？放心吧，我会尽快安排的。青音啊，阿辉平时啊，总是跟枪打交道，对你有照顾不周的地方，你多担待。难为你小子了，青音，我最近不能常来看你。慕容公馆现在不是很安宁，丽英只又添了新的眼线，你们还不能回去。别的我不管，要是动手的时候，千万别把我落下。放心吧，我知道。进来。小溪，这么好的天气怎么不去花园里走走啊？已经有人了，我去干嘛呀？你是说叶满飞在那儿呢？他在那儿并不代表你不能去呀。可是有的事情是不能跟人分享的。傻孩子，其实有些东西啊，并不属于某个人。你看到的，只不过都是表面。那你说，慕容柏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啊？他，坐。他呀，是一个充满正义感的笨蛋。因为，如果我是他，我就不会回到上海滩，我会远走高飞，离开这是非之地，让一切重新开始。所以你是陈太东，而他却从白竹生变成了慕容柏。人无完人，
比比，啊不，小西，你今后都有什么打算？百哥，借步，我跟你说句话。百哥，能不能帮我弄点盐膏？盐膏？你别问为什么，我需要这个。阿辉，刚到上海的时候我就跟你说过，黄、赌、毒都不能沾。以后这种事情就不要再讲了。君燕，走，我们回屋。是不是傻？当着大哥的面你说这些，不让他罪犯这些吗？你站着说话不腰疼？他发病的时候，那不是一般人能忍受得了的。我是看不下去了。你是不知道现在外面风声多紧，多难搞这些。你要是搞不到的话，我就自己回去搞。行行行，我尽量了。我从来就没想过将来，我也不敢想。要不跟爹走吧，我们离开这儿。离开，因为上海滩是一个充满恩怨的地方，在这里你永远都有了结不完的事情。慕容白对你来说只不过是一个过客，你现在看到的都是不真实的。我不能走，我还没给我爹报仇。那你报了仇以后呢？不知道。好，爹，尊重你的意见。真的没有碰我。为什么？我不知道。你是女人，他是男人，一男一女共处一室，他没有碰你，你不知道。我真的不知道。可能他不喜欢我，又或者他有病。他不喜欢你，想办法让他喜欢你。他有病，想办法就治好他的病。总之，我就是让你成为他的夫人，这是你目前最应该做的事情，知道吗？我知道了，李会长。对了，他的那个保镖黄耀辉一直都不在公馆。而东叔和庞光几乎每天都在。我还看到过一次东叔去开慕容柏的保险柜，见到我之后东叔有些慌张。慌张？对，特别奇怪。因为保险柜的钥匙东叔和慕容柏都有，而东叔去开保险柜是很自然的事情，他不应该慌张的。
先生，账目上有问题吗？正要告诉您呢，有点小问题，您看。其实我对钱根本就没概念。还有吗？对了，那个陈小希是东叔的亲生女儿。陈小希是陈太东的亲生女儿？你没搞错吧？绝对不会，要不是这样，这个陈小希也不会住进慕容公馆来。怎么会有这么巧的事情呢？所以钱对我来说一点都不重要。当年华烟号事件就是因为钱而起。其实我很讨厌他，但是可悲的是，当我们回到上海，做好多的事情，又不得不依赖钱。身外之物。东叔，当年你是因为钱才和他们母女分离的吧？很惭愧，我师父把财宝交给了我。其实，在我回到上海之前，我已经做好了决定。我们解决完所有的事情，我就把钱分给大家了，我分文不取，因为在我心里，钱远远比不过家人。知道了，给我继续盯着，看他还去哪儿。大哥，跟你猜测的一样，去李莎饭店见厉英志了。专人跟着他，好好保护。保护他？他可是厉英志的人，保护他干什么呀？再说了，他要是出事儿，活该。他不是厉英志的人，他只是厉英志的一颗棋子，一颗可怜的棋子。陈小姐，我想和你聊聊慕容爵士。有什么话说吧。
你是不是喜欢慕容爵士？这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也许现在没有。想说什么就直说，别拐弯抹角。可是有些话说开了，对谁都没有好处。这毕竟树要一张皮，人要一张脸嘛。你还知道人要一张脸啊？我只想知道，你是不是真的喜欢慕容爵士？是啊，怎么了？我明白了。等会儿，你刚才说那话什么意思？我也喜欢慕容爵士。叶小姐，你不觉得你这话很可笑吗？